又到秋天了，好多花友又开始去购买芍药牡丹了。今天给大家详细的说一下芍药购买到怎么去栽种哈，时间呢有点长，可以详细的看一下哈。首先呢，我们去买芍药，买到以后不要放到快递点上不去拿，一定要及时的拿回来，因为他们都是先刨出来直接去发货，再去用塑料袋包着的过程中，在箱子中闷的过程中，它底部的伤口就会出现霉斑发霉的情况，如果有的话，您可以把它直接切掉哈，及时的拿回来，它的底下的根才不会受软，芽点才不会受损。买到的芍药一定要去看一下，看看它的根，用手捏一下是不是硬的，如果是硬的，这个芍药就非常的好，而且要看一下它的芽点，芽点也是用手去捏一下，如果非常的饱满非常的硬，没有出现枯萎打蔫的情况，那么这个芍药就是非常好的啊。但是呢，栽种的时候一定要记住，首先要去找个桶，加上水，在里边加上多菌灵之类的杀菌剂，搅拌均匀以后放到里边去浸泡上半个小时。浸泡的目的是为了防止栽种上伤口感染出现腐烂根的情况，这样就能够有效的杜绝。泡好了以后就可以把它取出来，直接去刨坑栽种了。我们去刨坑的时候一定要把坑刨得大一点，不要把它的根紧紧的去放到里边去，这样刨大了以后，它四周的土壤是松动的，长出根来以后根系能够快速的往四周生长，不会出现问题，根系会长得更好。直接把它放到里边去，要把它的芽点和土面离着大约2-3厘米啊，不要去覆盖土壤覆盖得太深，这样去在它四周填充上土壤，填充好了以后找个棍子把土壤捣严实，一定要捣严实，直接埋好了以后把它的芽点覆盖起来，3厘米左右的土壤。如果说你是在院子里栽种的话，直接培上一个小土包就可以了，这样就不需要去给它浇水了。这就是芍药栽种的方法哈，非常简单，露天栽种在北方地区是不会出问题的。如果想要购买的话，可以点击视频左下角的链接购买同款的芍药，品种非常的多。